这路连起暮，高阳归首路，大雁成双飞向南，乌鸦能放步。老马曾识途，鸽子长几树，有老有为人耕田，一卷种于竹。阳光下的空气本来很自由，土道下的呼吸是那么短促，所有跳动的脉搏都写着世界的精彩，谆谆所有生命就是对自己的爱护，保护所有的生命就是给自己幸福的礼物。窥宝洁，庆益心灵，三富幽宗，喜迎生意，喜迎生意。相公，吃饭了。好的，辛苦娘子了。娘子，啊！去，快去！哎呀，不知道怎么的，闯进一只蛇来，去！你，哎呀，再不走，我打死你！啊！娘子，打不得呀！这蛇万万打不得呀！相公，这为何打不得呀？娘子啊，你看这蛇如此乖顺，并无害你之意呀，为何又要伤害它呢？如果仅仅是因为害怕的话，我们自己小心点就是了，不用把它赶走。再说，我看它到咱家呀，也是为了避寒取暖，咱们怎么能忍心把它赶出去呢？虽有道理，只恐养蛇为患呢。
娘子快跑！怎么会这样？这如何是好？气死我了！当初我要赶他走，你偏不肯。现在倒好，都怨你。我早就说了，养蛇为患呐。看到了没有？当初你不逐他，今天他反客为主来赶你。你的那点好心有什么用啊？不还是恩将仇报？你说呀，娘！地震！娘子，娘子，娘子莫怕！娘子，相公，怎么办呢？相公，娘子莫怕！